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科幻迷布马，今天继续看丧尸片里难得的高分之作《活死人黎明》。末日突如其来，一天内几百万人变成丧尸，城市变成丧尸王国。主角一行人被困死在一处商场，进出不得。那我们先简单认识下他们。女主角安娜是护士，是唯一能治伤的人，可惜末日之中几乎没有伤者能让她治。男一号白销售的情商很高，是团队关系的润滑油。男二黑警察是武力担当，人狠话不多。还有个重要的人物叫大宝，是商场的保安队长，战斗力也不错。此外呢，还有几个幸存者，我们讲到的时候再认识。不久前，商场里刚发生一场自相残杀，三位幸存者遇难，大家一致认为在死守这里悲剧还会重演，必须搬到更好的地方。白销售想出一招，他之前看见地下停车场有两辆大巴，可以把它们魔改成末日战车，杀出丧尸重围。但开到哪儿好呢？幸存者里还有个有钱人，他建议开到码头，他的游艇还停在那儿，可以兜风。这个人吧，个性刻薄，说这话本意是讽刺，可其他人真觉得是好主意，因为他们听说附近有座湖中孤岛，那里没人，可以坐游艇去安家。主角们一致同意，开始准备。他们把铁丝网、金属板全都弄上，把两辆大巴车魔改成移动的要塞，武装到牙齿。武器里包括电锯，也有极易爆炸的关装丙烷。人一忙起来，时间过得特别快。眼看改造完成，出发在即呢，大家又注意到了另一个麻烦。因为被丧尸困在这儿的不光有他们，街对面还有个开枪店的邻居，他的枪店被丧尸围死，弹药充足，食物却很有限。今天大家就发现他举着牌子写字说快饿死了，大家认为这人战斗力高，救下来会有用处，决定给他送点吃的过去。可街上全是丧尸，怎么送呢？谁去送呢？黑警察扫视全队，看到队里那只聪明的小狗，心生一计，有人选了，有狗选了。这条小狗是不久前大家在地下停车场捡到的，之前那儿有一大群丧尸，不知为啥疯狂咬人，但就是不咬狗。黑警察推测，或许丧尸就是不爱吃狗肉，于是他给小狗背上两大包补给，从天台索降下去。小狗落进丧尸群之后，果然没有受到攻击，屁颠颠跑向邻居。他背包里有对讲机，送给邻居就能语音沟通啦。人群里有个女孩最担心小狗，她父亲不久前尸变被杀，她在父亲死后把狗子当成精神寄托，异常喜爱，那我就叫她狗妹。狗妹远远盯着小狗，看她钻进邻居的枪店，喜上眉梢。可下一秒，那群丧尸竟然隔着防御工事攻击邻居。大家忙用无线电联系邻居，得知她暂时安全，但已被咬伤。他们正犹豫该不该告诉他被咬的话必死，就见一辆车冲进枪店。原来呢，狗妹太担心小狗安危，趁大家不注意一冲动就随便开辆车去救。话说丧尸也不吃狗呀，这不是添乱吗？大家看看邻居，他又举牌沟通，但这次牌上没有文字，只有血，看来他已经开始尸变。大家大喊狗妹快跑，但他无路可逃，只好躲进枪店的柜子里面拼命求救。这下可好，大家只好杀进枪店再去救他。当他们进店时，邻居已经丧尸化，正在撞门。他们遗憾着干掉邻居，再开门一看，狗妹和小狗果然在里面。人们带着他俩又杀回商场，身后拖着长串丧尸。不过这群丧尸有个大弱点，就是不会坐电梯。大家从一楼坐上电梯，安全了。很难说这场血战有什么意义，大家好像只是在地狱门口跑一趟折返，又回到了起点。如今呢，他们还是要按原计划驾驶两辆武装大巴逃到码头。没错，他们还是有两辆大巴车的，因为刚才狗妹开走的不是他们的车。大巴冲出商场，刚扎进狮群时冲劲迅猛，但马上就寸步难移，因为就这会儿功夫，狮群越聚越大，已经像一片海洋密不透风。再过一会儿，他们就要把两辆车都掀翻。大家一边用电锯还击，一边从车顶扔出易爆的罐子，炸出一道缺口。这一炸，周围丧尸就像多米诺骨牌，从内到外依次倒下，画出个整齐的圆。由于丧尸爆头才能毙命，少部分有挣扎起来。不管怎样，路面确实宽敞了，两辆大巴畅行无阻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们知道为什么法规要限制汽车改装吗？因为乱改车有安全隐患，尤其是魔改。这不，有一辆魔改大巴车急转弯时突然翻车，一个酱油幸存者正端着电锯跟另一个酱油幸存者双向奔赴，一起惨死。这辆车里还有个幸存者，就是那个有游艇的有钱人。他翻车之后不救别人，只顾自己跑，结果呢被突袭的丧尸咬死，也加入了丧尸行列。安娜毫不客气，一枪爆头，抢走他游艇钥匙车。尸潮被枪声惊动，再次追成一串。还好呢，大家还有另一辆大巴开着他横冲直撞，抵达码头。于路程不远，丧尸们也狂奔过来。保安队长大宝留在车里断后，他本意应该是先拖住丧尸，再从侧门逃走，但他没想到的是侧门已经打不开，只好留下奋战，最后引爆车里的关装丙烷，跟丧尸们同归于尽。
托他的福，其他主角终于成功启动有钱人的游艇，但所有人上船之后，销售却不跟来。大家看他胳膊才明白，刚才混战时他也被咬到了。其实我感觉现在截肢的话没准还有救，但白销售更了解自己，他自知必死，坦然目送大家离开。至此呢，本片只活下来四个人，一是黑警察，二是安娜，三是狗妹，四是一个保安小哥，他也是保安队的一员，善良但是没啥戏份。对，此外还有个幸存者，就是狗子。安娜跟其他主角坐船远离，但还不够远，他们仍能看到白销售拔枪自尽，也能听见枪声。如果故事就这样结局也算是好结局，可惜他还有彩蛋。安娜从游艇翻出有钱人遗留的摄像机，就用它记录起求生之旅。我们能看到以下几个片段：一、水桶空了，饮水告尽；二、食物生蛆，这个就不给你们看了，反正呢就是食物也告尽；三、油表显示油量告尽；四、发动机起火；五、黑警察变得暴躁，怒斥视频拍摄者。从以上几点看，幸存者已经濒临崩溃。好消息是呢，他们终于赶到湖中孤岛，而且跟传说一样，那儿真的没人。但是也有坏消息，没人是因为岛上的人都成了丧尸。四人一狗且战且退，可他们要退到哪儿去，又能退到哪儿去呢？我比较倾向于他们即将团灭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按照彩蛋留尾巴的套路来看，也可能是导演想再拍个续集呢，比如说活死人张小友，活死人刘迪华什么的。那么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关注可爱 fans， 咱们下期再见。